这款的教程来啦！底胶后，在甲面2/3处涂一层碎钻胶1号，彩绘笔拉出渐变效果，照灯。第2遍重复上色，指尖处画黑色法式边，封层照灯。再用粘钻胶粘贴一颗爱心钻后照灯。食指透黑色打底后，在甲面后缘处涂碎钻胶1号，再用粘钻胶粘贴一排小珍珠。指尖处再来一颗爱心钻，最后避开钻封层即可。你学会了吗？